在选举过程里边，除了台北市实在是太令人意外，我等一下再讲一下。那么我觉得整体上，树立了一个新的典范，特别是在我们过去这几年里边，以前的选举必须要有大量的旗帜，然后必须要有大量的看板，然后传单等等的。那这些现象呢，在这次的选举里面基本上都已经消失了。那只有在竞选总部附近，各级的层级的，大概在竞选总部附近的会比较有多一点旗帜以外，这整个的这个竞选的费用呢，我想也都大幅度的一个减少。那这个买票的这种情况呢，基本上也都有很大的一个改进。所以整体上，我给这一次的民主政治的选举呢，觉得一个高度的评价，也就是台湾人民终于经过二三十年的学习呢，已经更为成熟了。那尤其是这一次的这个高雄市的选举啊，因为韩国瑜所提出来的各种正向选举，以及个人对于不做负面选举的这些宣示呢，也得到非常广大的一个支持。我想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分水岭，告诉我们未来在一个网络发达的社会，那么民主政治的选举应该更为清廉、更为有效、更为透过这些这个社交媒体以及新闻传播媒体，能够尽量让民众能够知道。那这次的选举里边有非常多的人呢都在调侃这个公投的这个投票，我觉得我的看法有点不太一样。如果我们从公投的票数所反映出来的这样子一个几百万票、七八百万票的这种情况来看的话，人民的意志都已经充分表达了，而且它绝对不是一个所谓大型民调而已。没有错，它花很多钱，但是从结果上来看的话，我觉得我们争议很久的这些这个重大政策问题，包含同婚的问题，包含能源政策的问题，甚至于呢，包含我们所谓的独立证明的这些问题呢，都已经有相当明确的数据告诉我们政府应该怎么走啊。这是我觉得第一点呢要提出来，就是民主政治的成熟度真的值得我们所有全民感到骄傲。那第二个呢是国王的心意呢，毕竟也都会一一的露出来。这里面我先提有关于柯文哲的一个部分。那柯文哲在选举的过程里面，让人家觉得他没有什么政绩，而且他本人也拿不出来，甚至于在帮忙他做的广告里边所提出来的政绩也非常非常的薄弱。最后选民还是用选票显示出来，那么他的这个得票数呢，大幅的比上一次要降低很多。那他的现象啊，我想我就接着这样子讲，就是说有关于柯文哲，那么所谓的旋风，或者是说素人从政，或者是这个白色力量呢，我觉得这些都是很虚无缥缈的。那国王的新衣毕竟也应该要卸下来了。大家会很在意的是说，那他会不会来选这个2020的总统呢？我觉得这里面有两种，既然他已经这个连任了，那第一个呢，在连任的这个市长，或者说才刚刚就任这个选举之后的一个市长，他基本上要在半年甚至一年之内就要立刻来说他要去选总统，那很显然是开民主政治的玩笑，我觉得这使不得。第二个，如果从本人来看的话，我觉得柯文哲是不太具备去选总统的这个基本条件哈。毕竟总统是一个全国的执政首长，那他需要有一个执政团队，柯文哲本人就不是一个这个有政治团队的人，从来也没有过。那么在他领导之下，他所有的局处长就一一求去。那要阻挡的话，这是什么样的利益的结合？我觉得一个很大的一个问号啊。所以这是有关于这个柯文哲是不是选总统的这个问题，因为太多的媒体都在问我这个问题，所以我就先讲了哈。第三点我要提出来是，这一次的选举啊，几乎是确定的说，自从我们的选举制度分成为中央跟地方隔年隔两年选一次的这种情况，地方选举
俨然已经很明确的成为中央政府执政的期中考。那这一次期中考的一个结果，这个蔡政府呢得到的是一个不及格的分数，而且是一个非常强烈反差的一个情况。那如果以我们过去这两次的地方选举的这种情况来看的话，几乎就告诉我们说，中央执政的如果不好的话，那么它是会完全翻转的哈。那它翻转的一个比率大概是在13席、14席对6席这样一个翻转啊。上一次的我们现状以及上一次的这个地方选举的一个结果就是这样子，而这一次的这个反转呢，就变成为15席对6席，所以我这个应该是给我们对于中央执政认为说一下子就可以干4年，而且完全肆无忌惮的，那么就想要推动这个在野党是完全没有办法赞同的这些政策的时候呢，是一个非常强烈的一个警告啊。我们来看一下子，在过去的这一些2年里面呢，民进党几乎是完全毁弃掉民主法治的一个最基本的要求啊。我们看到这里面有台大的校长任命案、能源政策的推动、神主牌啊、这个清算党产、互联会，还有促转会的东厂事件，一例一休得罪了劳方、资方，甚至于呢政府公务人员体系。那么两岸政策让台湾的整个经济呢立刻随着世界经济的这个情况呢完全的一个翻转向下。那么转型正义、去讲话，完全抹杀掉那么这个在两蒋时代所这个创造的这些政治经济方面的这个奇迹，我们挂号起来。那么还有政民运动能源政策里面的深澳电厂，然后支持同性婚，但是呢又半途而废。那么前瞻政策，花费上兆，几乎是上兆的这样预算，那么想要来通过。还有新南向政策，到现在看不出任何的一个正面成效。所以从这些政策的一个情况来看的话，你如果把它去算一下、换算一下，那几乎是每一个月都有重大政策的，所谓的完全没有沟通、没有倾听的这种情况之下，那么来推动的。我们只能够讲说，蔡英文这个执政的一个大崩盘呢，会得到今天的一个结果，完全不是这个预料之外的哈。那接着第四点呢，我要提到的是有关于未来。我们经过了大选以后，一定要检讨未来。现在我先给大家一个数字哈，大家可以比较更清楚知道说未来到底是什么。在这次的选举之后，民进党执政的县市所辖的人口是多少呢？440万人，也就是2300万里面的20%。换句话说，80%的这个执政人口是相对来讲是在野党，但是呢握有绝对的人口优势的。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如何继续推动前瞻建设？如何推动蔡英文所称的要继续改革下去？我想民进党所接受到的一个挑战是很大的。如果我们从政治层面来看的话，距离下一次的这个总统大选是决定人选是这么样短的一个情况之下，民进党还能够选赢总统的几率趋近于零。那换句话说，我们马上要问到的一个问题，那到底国民党的这个相对的能够提名什么样的人呢？刚刚两位提到的这些，我可以这样子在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简单的讲。国民党现在只剩下2位，这个可以有希望赢得总统，而且会比较受到接受的，总共只有2位，一个是吴敦义，是朱立伦。至于韩国瑜呢，当然媒体很喜欢这样一个吹捧，但是我觉得，请大家稍微小心一下，台湾需要的绝对不是这样的一个所谓的网路声量要来治国的。柯文哲就告诉我们，用网络声量来治国是一个很悲惨的下场。
那么，国民党的这个韩国瑜在这一次胜选的一个过程里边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但是也不要忘了，在传统组织战里边，吴敦义其实是最重要的一个关键人物。我们试着看，吴敦义在2008年那个时候，他是担任国民党的秘书长的这个职位，在那一次的选举里边，纵然大局势看起来好像不是那样挺好的情况之下，国民党赢得了73%的立委席次。如果加上无党籍的或无党联盟把它加起来的话，那已经是超过75%的这种席次，足以达到修宪的一种目标的啊，这是一个非常不容易的一个情况。那在吴敦义的这整个从政的一个过程里面，几乎都是没有失败过的。如果有失败，那就是被一个选举的奥布那么所打败了。这次大选里边我们看不到奥布，其实背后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民众透过了网络媒体不断的教导大家说要小心民进党的一个奥布。这次没有吗？这次我看如果不是预谋，那也是一个奥布，那就是中央选委会一边投票一边开票。这是一个民主政治非常荒唐的一个几乎是没脑袋瓜的一种决定了哈。那可是呢也很难恢复了，我想大家也都很理解，那只好吞下这个苦果，就像这个吴敦义当年一样。我们希望以后不会再发生。那我们再回头来看说吴敦义在从政的历练方面的话，全台湾有史以来大概也没有人赢他了，包含两蒋在内，因为他所历练到的一个职务都非常的这个周全啊，从最基层的台北市议员开始，那么一路到担任副总统，到现在呢身体也很健康，那他的这个记忆力呢到现在好像也没有人可以赢过他。那民进党呢也从来没有在口头上赢过他，只有什么呢叫做白海豚，还有还有老母猪，我就可以直接讲了，其实他老母猪这个形容词非常不妥当，但是呢我觉得前面的回滋滋还比较重要一点，但是呢好像大家也不太在意了。除了这个所谓的失言，如果相对民进党那根本太可怜了，因为民进党都是骂马英九的这个绰号的，而且从来没有人道歉过的。好，那这吴敦义的所谓的所有的政治历练以及他的能力，在台湾没有一个人可以稍微近一点追上他，这是我很确定的。第二个呢，刚刚大家也有提到说这个朱立伦，我也觉得他是非常非常棒的一位行政干才，在所有的22县市的政府施政里边呢，我自己是一个行政学者，所以呢，我仔细的观察8年来台新北市的所有的政策上的一个规划哈，是非常令人感动的。包含其中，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去看新北市所推动的有关于叫做弱势家庭，社会安全防护网所造福到的低的中低收入户，甚至于呢是完全没有人照顾的这种学童啊，他的个案加起来是绝对是21县市总和所不及的。类似像新北市的这个运动中心的多功能的建造，甚至于呢各有标准这个比赛的这种设备呢，也是其他21县市完全没有人想到或者是这样子做的，诸如此类，不胜枚举。所以我觉得呢，他在新时代的一个这个社交媒体的一个时代呢，他绝对也是一个非常棒的行政领导者。那我的结论是，不管哪一位，我总觉得中华民国需要的是一个有行政历练、深厚行政历练的一个干练的一个领导者，而不要是空穴来风、从天而降，或者甚至于呢是网路吹捧的，
这样一个领导者啊，这是我们大家一定要注意到的哈。那么接着下来我想要谈到的是几个，就是有关于民调哈。刚刚有几两位都有提到这个民调，我觉得这个最浅白的来讲哈，民调公司哈有两种，我们必须要加以考虑。第一个是它是不是完全在附属于一个政党或者是一个媒体，那么它会有相当强的这个机构效应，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民调公司呢，它如果要中年的民意调查，民调公司如果是中年的，那么都要做生意的话，他不可能为了一个民调只有20万来出卖他自己的名声跟信用的。抱歉啊，这个民调这件事情呢，在我们竞争力论坛所做过的一个民调，我可以很清楚的告诉各位，没有任何可能作假的原因，因为我们还没有到有那么大的财力可以去作假，因为我们所有的都是委托的。但是呢，我很清楚的可以这样讲，民调的一个除了有机构效应，而且是有特殊目的性民调这样的一个情况之外呢，民调基本上是相当正确的。我记得在选前高雄的这个民调里面呢，我当时就在民调发表会里面，我特别提到了陈其迈所赢的部分呢，大概就是国中小以下的选民，然后呢是60岁以上的选民，然后呢第11选举区的这个选民，结果事实上显示出来了，其他全部都是大赢的，这个韩国瑜都是这个大胜的。那我再把这个资料呢稍微再比对一下，我发觉十一选举区呢在林园跟大寮里面呢，林园陈其迈是大赢的，大寮呢他是小输的，换句话说整体上来讲他也是只有平均而已。那其他的选区呢比较稍微大一点点的啊，只有这个紫关还有这个田寮跟旗津桥头，那么陈其迈是这个稍微有一点赢面而已。所以结论是什么？民调仍然有高度的这个参考价值的。那么我想呢，这个以上呢就是我对于这次大选里边那么所提出来的一些观察和分析。谢谢大家，谢谢。